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旺老板。今天呢，我修到一辆多杯炸，之后它出现了一个声音，之后顾客在烦恼它到底是什么事情，所以今天我来解决就是这一个东西，然后让大家看整个过程我是怎样解决这个声音。谢谢大家观看。OK，刚刚我们已经检查到那个是 water pump 的那个声音了，所以现在我们就开始更换这个 water pump。OK，这个 water pump 我们现在已经装好新的上去了，所以现在就 start 车，看一下还有没有刚刚之前的那一个声音。OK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所以大家记得关注我的频道，我会分享更多汽车解决的方案，谢谢大家。